期待。世界在很多人的眼里是不同的，彩色的，泥泞的，或者是曾经幻想过自己一个人生活的样子，发呆、跳舞、写又长又不满意的歌。就像是一种保护色，安全感在那段时间里模糊不定。像渴望游入大海的鱼，我渴望找到自己的旋律。等我把心情整理完毕，再谱曲编词，这就是我与世界对话的背景音乐。